君临渊，是你赢了。看来这就是天命，我没办法扭转乾坤。那你又是何苦呢？倘若当年穆九州没有因为修行狠心拒绝我， 倘若当年我没有嫁进这君武神殿，倘若这世上没有这么多倘若， 如今，连你也离我而去，这么多年，我没有应承过你什么。